如果你健身做过这3个动作，那一定要把视频看完，这将拯救你的关节。第一个动作，直立划船。这个动作本身并没有什么问题，而且对肩部的刺激感很强，我也经常做。但问题就在于90%的人都会把它做错。如果你也在这样做动作，可能某天肩痛就找上门了，因为这样会让肩关节外展的同时内旋，肱骨大结节就会转到上面来，不断的去敲击你的肩峰，引起肩峰下滑囊发炎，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肩峰撞击症。严重的甚至是肩袖组织的蜕变和撕裂。所以，如果你不是叠加了肩峰下间隙大以及髂核心关节双 buff 的天选之子，那我建议你最好按下面的方式来做直立划船。首先就是要改掉优先抬肘的这个毛病，做动作时务必要确保肩、肘和手都处在同一个平面，也就是从侧面来看，它们这3点都要时刻处在一条直线上。一旦肘部跑到了双手的前面，那势必就会在肩部外展的同时出现内旋，就有可能会引起撞击。第二，建议优先选择 EZ 杆、双头绳或者是哑铃来这样持握去做动作，而不是用直杆，因为用直杆会让手腕别过来。如果你的训练经验不是特别丰富的话，那这样就容易本能的去抬高肘部，吊着手做动作，就容易出现我们刚才说的问题。第二个动作，颈后下拉或者是颈后引体向上。如果你没有足够的肩关节活动度和训练经验，就不要简单的去模仿一些健美训练者做这个动作。因为如果肩关节活动度不够，做动作时就会用力伸展脊柱和下压头部，来强行把杆子拉到后面，这对你的颈椎可不太友好。同时，因为上肢靠后做动作，肩胛骨会后收，那么前锯肌也就不能很好的参与到肩胛骨的稳定中来，而且这样也容易让肩胛骨上回旋的角度不足，导致肩峰下的空间不够，就有可能会出现骨与骨之间的挤压，那么疼痛又来了。所以做这种大重量的上推和下拉动作，最好让上肢轨迹处在肩胛面这个最佳平面内。这也正是你看到标准的推举和下拉动作都是颈前而非颈后的原因所在，因为这才符合你的身体构造。第3个动作，站姿负重体侧屈。这个动作很多人喜欢拿来练习侧腹，而且动不动就拿个20公斤的杠铃片来负重。这样练会带来一个问题，就是当我们在往一侧弯腰的时候，腰椎的侧屈会让椎间盘受到不均衡的荷载。椎间盘它是有一定弹性的，就像是一块橡胶，这一侧受到挤压，那另一侧就会存在一个向外膨出的趋势。虽然椎间盘尚且可以应付这个也不算太大的重量，不至于说练几次就会出现什么问题，但也耐不住你经常这样去造，这就和你长期向前弯着腰办公或者是抬重物引起椎间盘膨出突出是一个道理，只是方向上不同。所以如果你要练侧腹，建议可以换成仰卧单车这类型的动作，这样腰椎相对稳定，而且动作的形成方向也更加的符合腹外斜肌的肌纤维走向，对侧腹的刺激效果更好。